接下来是3年级。各位老师，大家午安。大家好，我是曾瑞金老师哦。那因为在分配到这个单元的时候呢，我看的是看的部分。那我想，既然是看的部分的话，可能他们在这个单元部分，他们是蛮着重在小孩子他们眼睛然后呢看到这个教学感受到的部分。那等一下呢，我介绍的部分如果有比较不详细的地方，我们可以透过最后研讨的时间，那我们再来提出讨论。好，那我们这个看呢，总共有3个单元。那其实因为这次去呢，它现场其实有十几个单元可以看的。那但是因为我们去的老师是每个人都负责一组，那看分配状况，像我们分配这组是看，所以呢，可能我对我这个部分可能会比较了解一些这样哈。好，那我想请问老师，就是说你们看到这个线的冒险时候，你们第一眼看到这个题目，你们会联想到它应该是什么样的教学内容？跟线条有关的。那它的那个教学方式呢？动态的。有没有其他的想法？水彩练习，有没有人会这样认为？好，那我们来看哦。其实呢，我当初在看这个单元的时候呢，我对这个其实有充满了一些想象，想说，这个线，我们其实在小学里面的艺术人文课本里面，其实也有教这个部分的哈。那但是呢，比较有趣的是，它的线其实不是线，它的线呢，不只是我们知道的直线、横线、弯曲的粗细的线，那这个线呢，在孩子手中呢，它是有意义的东西哈。可能是他看过了某种东西，或者是他感受到歌曲的律动，或者是他对一些感情的一些感动而画出来的线。那我觉得这个要陈述的话，可能就是还蛮有趣的哈。好，线的冒险就是敞开。那我先稍微介绍一下我们这个线的冒险，它的对象是3年级的学生，那用的素材呢是图画纸跟亚克力颜料。好，那在于他们下面的这个成长、培育和吸收的试点，这个有点类似我们的一个教学的那个教学重点哦。那我觉得我框出来这个红色字的部分呢，应该是他们这次最主要的目的哦，透过看的学习，培养自身看的能力。所以呢，它最后的概要就是呢，透过彼此的表现与观看作品，获得新的表现哦。那其实，在看这个单元的时候，我想说，那学生他怎么看？难道每个学生能力都不一样？因为班上一定会有些是感受力强，或是感受力弱，或者是他可能比较没自信，或是有特别有自信的小孩子。那他怎么样透过这个单元，让小朋友他们能够用自己内心的感动去看这个东西呢？那后来我在研究他给我们翻译给我们的家的时候，我就发现原来在我们看这个单元之前，他已经先做过2次活动了。那第1次的活动呢，它主要是团体创作，但是它是互相观摩。好，那这个有一个好处就是啊，那个比较没有自信的孩子，他可能可以去看别人怎么做。那他也可以试试看，去模仿别人。可是呢，有一个缺点就是，今天的在后面，等一下。这一次我们的那个奖励啊，有来才有花，因为坦白讲，这个你要花运动要钱，所以有一点说，你不珍惜这个奖励的话，你就不来，要拿奖励的话，今天拿一拿，明天就不来了，所以每一次来的时候才花。那今天下午看啊。那明天要欢迎你再来再拿连结。好，那我们就继续来看哦。那个
那因为这个对比较没自信的孩子啊，他可以透过去观赏别人、模仿别人，那他可能可以学习到一点点小小的自信。可是呢，相对的，他这第一个过程呢，因为他是小朋友可以互相观赏嘛，那有些小朋友他是很投入自己创作当中的，他可能就这个阶段他比较不会想说，我要去观摩一下别人作品在做什么啊，这个是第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呢，他们第二次的授课呢，一样是团体创作，可是这一次就不一样了。小朋友可以互相讨论，你做什么，我做什么，我想加什么，你给我意见，你想加什么，我给你意见。所以他这个在小朋友在创作这个部分，他就已经变是有层次的。那第三次呢，就是我们这一次去日本呢，最主要看到的部分他这个部分呢，又提升到怎么看呢？小朋友他是边表现边鉴赏。边鉴赏边表现，那这两句话其实它是在他的发展过程当中，就是中间小朋友在上课的这个过程当中，他把它区分开来比较特别的地方。那这个地方我等下会再稍微仔细介绍一下那这同样也是团体创作。好，那这是教学的流程。我先让大家稍微看一下，因为等一下我会再做一些比较清楚的图文介绍。好，那在题材中呢，尤其是在发展过程当中，它有那时候我一开始看的时候，其实我有点不太了解为什么他同样的事情要做2遍，因为他就是让小朋友创作完之后，然后分享。我以为差不多结束了，就他又再一次创作，再一次分享。那当下其实我是有点不太了解它的意义是什么。那后来呢，我再过去看完翻译的教案之后，原来它这个其实是有差异的。那我再回头过来整理我的照片跟我的教学的教案的时候，就比较清楚那我们大家看一下就好，因为等一下我会用照片的方式让大家更清楚好，大家第一个呢，边表现边看。边看边表现这个地方呢，它一样是分组创作，但是跳到第二个活动之中观看彼此的表现的时候呢，它是呢已经比较不像是分组创作，而是全员一起来参与这一个作品那而且呢，小朋友他绘画东西呢，也从一开始比较着重在表现效果跟对空白部分的那个呈现转换到最后是变成说，我们大家之间的线条、颜色有没有互相影响那你的特色，不好意思，这个优点应该讲成特色这个地方。那趣味是什么？我们互相连结关系又是什么好，那我就开始用我的照片来介绍。那一开始进去的时候呢，老师，你们可以看他们现场的那个空间布置其实对我来讲，我是觉得有点惊讶的啦，因为在我们台湾的美术教学环境之中，他竟然可以把为了这个教学的这个内容然后把整个教室布置成全白的样子好，那老师会稍微介绍一下环境，那就跟那个刚刚雅轩老师说的一样，学生并不认识这个老师。这个老师他是外来的老师，但是因为他们之前已经有上过2次课，所以可能有一点点熟悉这样好，那老师呢也顺便介绍一下呢工具使用的地方你可以看到他把那个桌面这个放颜料的地方，中间放笔刷的地方，那都解释得很清楚。好，接下来老师呢就开始引起动机，他就开始呢跟小朋友透过讨论说，那小朋友从我们的生活当中你发现有哪一些物品、空间，你有感受到这个线条的变化的，那其实小朋友就是提出你的意见讨论。那蛮有趣的是呢，小朋友其实都还蛮踊跃举手发表的好，接下来呢，老师讨论完之后，老师只先初步的第一个讨论，那接下来老师呢就又回头过来。告诉大家如何调颜色，但是也是蛮有趣的，就是老师并没有限制学生要选什么颜色，老师是让学生自己去挑。可是因为那个他们在上这个课之前，他们已经先做好分组了，他们分成6组，一组4个人。那小朋友的颜色呢，他们是全部你都挑一个颜色，然后放到他现在这个塑胶的桶子里面，就说你喜欢颜色全部倒进去。然后他也没有问学生说你们搅出来会是什么颜色，
他都没有问，所以我想说这可能也不是他们最主要的重点哈。好，讲完之后呢，老师就开始示范了，应该是有好，那老师就先尝试说，那时候老师他在画的时候，他好像是边画，然后好像是有点边讲一些可能是我现在在下楼梯，楼梯滚下来了，就是有点像用说话说故事的方式呢，把这个线条呢画下来。好，那等一下会影片给大家看哦。那因为呢，他们这个单元呢，他们有3个3个授课老师，但是最左边这位他是主授课老师，那右边这2个是现场协助的。好，那我可以把那个老师他示范的影片给大家稍微看一下。会不会太小声？有声音吗？因为他们这是分组的创作，那一组呢，他们虽然是分组，可是他们有一个 team， 那你们 team 要一起完成这些作品，所以现在老师是在示范这个过程。声音哈。大家可以听到他们有那个一些比较语助词的声音出现哈。好，那接下来呢，好了之后，老师就把他们刚刚3位老师一起集体创作部分呢，他再把他这些线条有什么样的种类，然后跟方式跟感触，他就把它做一个稍微的整理。好，接下来呢就是开始在那个发展过程部分哦。那这个就是我刚刚说小朋友他们就是选颜色，你可以看到他们颜色其实拿得混出来，应该是不是太可口的颜色了哈。好，那好了以后呢，小朋友他们就聚在一起，他们就是自己去讨论，旁边老师只是在听，其实那个老师并没有去参与他们讨论的过程哈。好，接下来呢，老师呢就开始，我觉得下面这一段话蛮重要，因为这是我从翻译的版本里面弄出来的哈。老师告诉小朋友，当你在没有描绘的时候，你必须要去观看别人的表现方法，还有整体画面效果，还有线条，还有种类，还有形状、配置、描绘方法、颜色等所获得感觉为基础。别人在画的时候，你就要想象是自己在画一样。好，那也是希望小朋友可能不要分心哈。好，那现在呢，就是每一组小朋友哦，就是一个慢慢的流上去画。那这里有影片分享。それを持ってる自分です。ね、後ろの人が、応援してもいいけど、応援したいです。
少，但是他们都没有在管彼此，反正你不想画你就换我哈。好，那这个呢，在描绘的活动中观看，然后小朋友呢，他们这个时候的状态是比较偏向说，因为空白地方很多，所以小朋友他可以很自由的做自己的想象。我这边我想要画什么，我的线条到哪里，它是一个比较自在的状态哈。好，那接下来呢，老师就把小朋友，这时候小朋友他们还是分享各组自己的感觉，所以呢，老师他就问小朋友说，你有没有谁要发表自己你看到部分啊，或者是你自己感觉到部分？那就可以发现，像这一组小朋友，这一边是他画的，那他就讲他自己画的那一个部分，好，把他画的这线条是什么意思啊，告诉小朋友，让小朋友知道。那这边也是一样。好，接下来呢，这就是第二个他们发展过程第二个层次的部分哦。从刚刚呢，你对空白部位的想象，把它呢延伸到是你自己本身呢去感受到的事情。好，那老师呢就把全部学生呢集中在中间，那可能在针对第一个部分的重点讲之后呢，就告诉学生说，你们呢等一下在画的时候呢，除了要注意自己的部分之外，你们可能要考虑到整体的感觉。那用整体的感觉呢，去描绘你想要表现的线条。也许别人画的这个颜色呢，也是你想要去延伸的部分。那学生一样开始画。好，那这个地方就我刚刚说了，他们的这个重点就是变成是你互相影响的形状、颜色的组合。它的特色、美跟趣味在哪里？还有你的线啊，互相在组合的时候的这应该讲特点哦，特点、美跟有趣的地方在哪里？好，那这个时候，因为那张照片很重要，照片我没有拍到。这个时候呢，学生他们创作完了以后，这时候学生已经不是在分组的地方集合，而是全部聚集到正中间的场域的位置。那老师请小朋友用你的眼睛去看每一个地方的那个绘画的感觉。那他跟小朋友说解散，好，小朋友开始去找自己喜欢的部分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小朋友呢，慢慢的再去摸那个线条，然后呢去感觉那个线条。我在想，他们心里应该也是有在幻想这些线条正在发生什么事，好。好，那这个画面呢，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是，因为我觉得我真的是拍太慢了。旁边这两个小女生啊，她们摸着线条在唱歌，就是不晓得在唱什么歌，但是你就觉得说，哦，她们是在摸着线条，好像是在选一首她们爱歌，然后就沿着这个线条慢慢摸，然后慢慢唱。我不晓得有没有拍到她们的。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还蛮有趣的事情哦。好，那在这个整个结束之后呢，老师最后呢来做一个总结。那这总结部分就让小朋友呢去挑自己喜欢的部分，去讲他的感觉是什么，然后做最后的一个统整的活动。那我们再回顾呢，刚刚我们说的这个部分呢，我就觉得。我们同样都是在做这个鉴赏教学，看这个东西，可是原来这还是可以有分层次去感受的。那学生他们彼此之间就会非常尊重彼此的作品。我现场真的也没有感觉到有哪个学生在争执啊，或者是在吵架，都完全没有。然后大家的那个一个人在讲的时候，其他眼睛都是这样跟着这样子在看的哈。那这是我看完这堂课以后呢，我内心的一个很深刻的感受。因为我觉得，其实我们这么多的单元啊，这些的教学方式其实都只是一种媒介。那我觉得比较好、比较重要是它背后的那一个精神。那学生呢，透过去发现、再创作、再发现，他是真的很乐在其中。我觉得小孩子要乐在其中自己的创作，而不会被别人干涉这件事情，其实是很难得的哈。好，那这个线呢，我觉得是它已经不是像我们普通教学中那种技巧上面练习的这个线，这个线呢已经是连接到你个人经验的部分。那也是因为你对自己呢看事情的独特的欣赏，
所产生一种是比较拟人化的线，比较有故事的线，那这个线已经是有独特意义。我觉得我们去看抽象作品的时候，其实也是在看自己的内心，而不是完全去看那个表现者他到底要做什么。所以我觉得这个还蛮特别的。好，那学习看不只是用眼睛看，透过看传达到心，再把心里的感动用手表现出来，使其他看的人有不一样的感动。我觉得这种感动可能要在教学这部分，可能要真的要思考怎么样把它加入教学当中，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难度哈。好，那欣赏教学若去形式化，以个人的喜好标准来引导欣赏教学，那么就已经设定好的美感方向，就少了尊重个人透过思考而感动部分。那我觉得最明显就是阿嬷看到孙子画 Hello Kitty， 她会说：“哇，你不要有够追耶！”可是呢，当小孩子他画了一个呢，他可能那个猫啊，眼睛很少一颗，然后胡子歪掉，阿嬷讲那会较喜欢贵。对，那我就觉得这个很可惜所以这个尊重个人的部分啊，这是我再次去日本的时候感受到最深刻的。好，那所以呢，他们很重视为什么我要喜欢，然后呢，因为我喜欢，所以我就是要这么表现。他们在过程当中，孩子的创作态度是被肯定的，然后他们也感到很满足，也没有任何人说我要学你，你要学我那他们没有被设定一个标准来做这件事情，所以我有一个问题发想，就是也可以让老师等一下来讨论，就是我们的教学呢，到底是以老师为主体来做这个教学，还是以学生他本身主体来做这个教学？好，那第二个。因为呢，他们用的这个素材，有的学生可能在2年级的时候就开始用了。那如果我们很偏重技巧的教学，会不会有人觉得说这个东西太简单？那学生到底要学什么？好，那这是我的发表，这样谢谢大家。